因防疫呢，新庄有位里长在公园的公厕里面放置了洗手乳，随时供民众洗手。谁知道呢？这个洗手乳经常不翼而飞。里长说呢，民众勤洗手，维持手部清洁，重复洗几次都没有关系，就是不要将公物给拿走，影响别人使用的权益。因应防疫，新庄建埔里内有座小型公园，当地里长都会在公厕的洗手台上放了这一罐的洗手乳，随时供民众来使用。谁知这罐洗手乳经常不翼而飞，因此里长则用绳子将它给牢牢绑住，结果洗手乳还是不见了。里长有话要说：建筑工哦，咱的公厕遐吼，洗手台啊，拢有放一个洗手乳伫遐，啊，有当吼我去巡哦，有当拢会碰见哩，所以吼、哦、咱的洗手乳放伫遐是要逐日用的。那阵无啊，我拢会去顺吼，爱去扛咧。啊，希望吼，咱也伫遐洗个吼，啊，唔通甲我扎断个，好，大家洗吼，安大家爱有这个公德心。疫情严峻，里办公处配合政府不断宣导戴口罩、勤洗手的重要性。里长热心在民众经常出入的公车内放上了洗手乳，以提供给众人使用。没想到竟然发生公共物品被人偷走的这样事情。里民说：“太没有公德心了。”里长揢公用的物件，在因疫情的关系，里长拢会揢洗手底下，遮里面忙甲洗手乳的物件摕去。的确，大众在使用的公共物品，像是洗手乳，多少在防疫上是有实质上的帮助。里长再次声明，大小朋友勤洗手，维持手部的清洁，重复使用几次都没有关系，就是不要将公物给拿走，影响别人使用的权益。现在疫情的关系哦，严重哦，而且爱挂口罩啊，勤洗手，啊，咱的洗手台哦，我拢会放这个洗手乳里啊，要不要大家用啊呐？啊，然后说说，啊，唔通讲啊，要怎啊去管去甲关灯，啊，人别人都无通用，希望大家啊，较保守啊，较洗手会无要紧。公园洗手乳遭人偷走事件，里长强调，虽然没有报警处理，只希望能给民众养成守法的观念。毕竟窃取公共物品将涉及刑法，呼吁民众千万不要再触法了。记者黄佑贤，新庄报道。